腐竹这样做，米饭都不够吃了。提前泡发的腐竹切成段儿，将腐竹末儿焯水2分钟，炒锅烧干，加入食用油，下入蒜片、香，炒出香味，加入一勺郫县豆瓣酱，炒出红油，加入青红椒，加入适量生抽酱油，加入适量清水，下入腐竹末儿，翻炒均匀，盖盖子炖2分钟，调个味儿，加入食盐、白糖提鲜，再来点鸡精，翻炒均匀。出锅前淋入适量的水淀粉，汤汁粘稠即可关火出锅。出锅啦！